谁掌握话语权，谁定天下之大局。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千秋论，我是赖月谦。中国国防部长应美国国防部长的邀请，在中国先进行了一个视讯，这个视讯双方商定好在香格里拉峰会前有一个会谈，那这个会谈如约的举行了，进行了75分钟，双方严格上来讲是谈得很不愉快，针锋相对，互不相让，但是还没有到撕破脸，所以双方的会后彼此之间都有所发表意见。那当然在双方的官方的公报上都回避了彼此之间针锋相对，互不相让，谈得很不愉快的这一段的文字的叙述，都是很中性的来谈双方彼此所关切的事，那也就是说每一方都谈自己关切的事，那因此很明显的就是间接的就是指责对方，这是非常明确的事情。那我们也看到了这个 Austin 在会后接受媒体记者的访问的时候，他讲话就比较露骨了，因为这不是官方公布的会议记录，所以他在跟媒体记者讲话的时候他就谈到了，他说这样的谈话当然不是一个愉快的事情，也就是不是一个愉快的事，但是他认为中美之间，他谈到了在我看来与中国的战争或战斗既不是迫在眉睫，也不是不可避免，换言之也就是说他的评估目前中美之间交战的可能性并不高，未来也不是不可以避免的。然后他又说，我们为了要避免误解，所以我们必须要有沟通，要有对话。他说如果中国方面啊，中国的防长有紧急的事情要跟我联络，我一定会接这个电话。他说相对来讲我也希望中国是如此。我们要问的一个问题是有没有误解，有没有误会。其实中美之间既没有误解，也不会有误会。中国很清楚知道美国在干什么，所以美国习惯说一套做一套。例如说 Austin 他说我们中美啊，不是要对抗，我美国不是要跟中国对抗，我是要跟他竞争。其实所有的人都看得好明白，你明明就是对抗，你根本不是竞争，因为竞争是彼此之间把自己的体格练好，让自己的成绩更加的啊完善，也就是我很努力的读书，我很努力的练身体，我让我的功夫，我让我的成绩，我让我的脑袋越来越好，然后我让我的科学技术越来越好，我让我在国际之间的市场的占有率越来越高，那我因此在这个公平的竞争里面我击败你，我们一起在这个相同的环境相同的跑道，在这个里面大家来比赛，谁赢了谁就是第一名，谁输了谁就是第二名，这个才叫做公平的竞争。可是美国不是，美国是给你弄拐子，扯你后腿，然后呢去动员啊他所能够威胁利诱啊的人，然后去给你制造混乱，制造困难，然后再去打压你。明明自己做不出光刻机，却不准荷兰把光刻机卖给中国大陆。明明自己做不出先进的晶片，却不准台积电、三星把晶片卖给大陆。明明自己没有办法把这些啊生产设备、半导体的生产设备跟原料做出来，却不准日本、韩国把这些生产设备跟原料卖给中国大陆。明明自己的汽车，尤其是电动车输了中国大陆，结果呢，却不准中国大陆的电动车卖进啊这个美国来，然后还要欧盟的国家遵守配合他执行他的意志，这个绝对不是竞争，这个就是对抗。在军事也是如此，那也就是说其实中国从来没有误解美国，中国很清楚的知道美国人说一套做一套，美国人每天讲的我不是要对抗，我是要竞争，
但是实质上他搞的是对抗而不是竞争。所以中国对美国没有任何误解，既然没有任何误解，那你奥斯汀要接到董军的电话，我相信你这辈子不容易，非常困难，因为中国不会给你打一通紧急电话，中国都知道你要干什么，所以该打就打，绝对不含糊。那现在美国为什么不跟中国打？因为美国没有占优势了。我们来看看整个态势，跟各位分析一下，什么时候中国会打，什么时候中美之间可能会打，或是永远不会打。我想从这个角度来跟各位分析。先看一下峰会开始前美国人干了什么事，那个不是突然间他们贸然干的，都是筹划好的。他们想借由这样的一个方式来逼迫中国，他们认为这样的一个方法会让他们啊，奥斯汀跟董军在对话的时候，美国占有绝对的优势地位。首先我们看到印太司令就在香格里拉峰会前，两国的防长要见面前，他先到了日本去了。这位印太司令刚上来的时候，他就对于中国大陆就一直的批评，一直的谩骂，就职的当天就一直的骂中国，然后好像气势汹汹的。结果要在相会之前，他先到日本见了岸田文雄。他见了岸田文雄的时候，他就谈到了美日的同盟的问题，美国跟日本之间的问题，他就讲到了一个概念，说如果如果台海这个地区真的开战了，他相信美国还有他的盟友与合作的伙伴将在冲突中获胜。所以如果两岸之间开战，美国会介入，而且美国一定会打败中国。这句话讲得很明白，就是如此。所以他要秀他的肌肉，因此就在这段时间内军演期间，他把他的雷根号的航母战斗群离开了横须贺港出发了。另外他把他的罗斯福号的航母，要跟雷根号交接的航母，也就在这段时间，那么从美国出发一直进入到亚太地区来了。他想秀一个双航母的一个肌肉然后又想用这个方法来威逼中国。这个就是这位日本印太司令所做的事。结果观众朋友，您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吗？当解放军在台海进行实战实地的演练的时候，我们把它称之为这是整个战争序列中的一个环节，而在这个环节中先进行走位，也就是彩排的意思，那么做了一些练打的方法。所以这位印太司令他很开心的，他说我们每天都在监督，我们每天都在看着，所以我们看到解放军的这一次的军演，我们学习了好多的功课，我们知道他们的打法。好，这其实是大陆有意让你看的，让解放军的空军、海军、陆军以及火箭军的实力，我就打给你美国人看。那美国人这位印太司令他就打着脸充胖子，他说我们介入这个战争，我们一定会获胜。结果很多人就在问，那请问你的雷根号航母在哪里？找来找去在台湾的周边都找不到，那他跑去哪里呢？结果观众朋友您知道，他跑到南海去了。南海距离台湾多远啊？而且南海是全部在南部战区的有效的掌控的范围内，有效的打击范围内。那另外一个部分，那我们要问，那罗斯福航母呢？结果当它出现的时候，大家发现它是在新加坡，所以远离台海的战场。各位观众朋友，在1996年的时候，美国双航母还靠近台湾，结果在2024年的时候，美国的双航母竟然远离台湾，跑到很遥远的南海，在这个地方然后停靠在那个地方，也没有什么能够有作为。因为我们都知道航母一旦停靠，它基本上来讲就失去了足够的战斗力，这个大家都很清楚的事情。
所以对于美国人来说的话，这位印太司令虚张声势啊，装腔作势，但是很快的就被看透了。那我们来看看另外在遥远的北约，北约的外长也几乎是同一天，也就是5月30号，因为印太司令是5月29，北约的外长在5月30号31的时候，他就在啊布拉格的北约外长非正式会议上，他就提到了，他说我期待我要迎接日本、韩国、澳大利亚和纽西兰啊，就是新西兰等国家的领导人和政府的首脑，因为我们坚信有必须要与这些国家发展伙伴关系，尤其是为了解决中国对我们的安全构成的威胁，这些对我们和我们的合作伙伴而言都极关重要。这个是在两国防长会面前，这位完全执行奉美国的命令行事的北约的秘书长，他在那一天所做的事，他宣布他要邀请澳大利亚、新西兰、日本跟韩国等非北约的国家来参与他们的北约峰会，7月召开。所以北约要进入亚洲，那就是以澳大利亚、新西兰、日本、韩国作为他们在亚洲的代理人。那这样的一个态势，就是要在南太平洋切断中国的海洋生命线，要在东北亚直接威胁中国的北部战区，威胁中国的国家安全，这样的一个做法。他认为他摆出这样一个态势以后，给奥斯汀创造了一个可以威逼中国的这样的一种态势，一种谈判的声势。他想得真美，奥斯汀也想得真美，布林肯等也想得真美，苏利文或是拜登他们以为这套有效，结果呢，奥斯汀狠狠地踢到了铁板。我想我在他们开会前一个礼拜，我就预测董军会主动出击，对于美国谈三件事。第一个就是谈中美的关系定位的问题，要打奉陪，不打也可以，但是你要创造条件。第二个就是台湾的问题，中国很清楚知道我只是不点你名，但是所有人都知道我讲的就是你跟日本，你们介入台独，扶持台独，中国绝对会对你们好好的打一场，因为中国不但要打台独，也要打台独的背后的这一些赞助者、支持者，而且一点都不会手软。这个是一种决心，是非常的明确。那么在南海，都知道你在找菲律宾当代理人，中国也知道你想赢中国跟菲律宾打一场代理人的战争，那中国对菲律宾也不会坐视不管，但是对于那个在背后的挑拨菲律宾的那一个国家也不会坐视不管。所以这个态势讲得很明白了，也就是在台海的问题该打就打，在南海的问题该打就打，那中美要开战，中国随时奉陪，随时等候，随时跟你开战。那我们要问的问题是，美国为什么不开战？因为目前双方的军力是平衡的。那双方的军力怎么平衡呢？因为美国在亚太地区的军力跟中国是无法较量的。在过去，美国在军力上曾经占有优势地位，那是在奥巴马总统时代。奥巴马时代，他在整个军力上，在亚太地区，他占有绝对的优势。所以他要重返亚太，亚太占平衡的时候，他就要胁迫压迫中国。就在这个时候，他把60%的海空军的力量都转移到亚太这个地区，那个时候不叫印太，那个时候就叫亚太。
他把他整个都转移到亚太这个地区的时候，往这个南海这个地方移动。后来他使出所谓的两个航母战斗群，因为过去美国打一场区域战争的时候都是用双航母两个航母战斗群，那时候中国背水一战了，把北海、东海、南海的舰队孤注一掷往前往南海的地方压，那换言之也就是中国要破釜沉舟跟你硬干到底。当时美国是很强大的，中国一个航母都没有。那在那样的一个情形下，中国以无比的决心跟大无畏的精神就是要打，那就奉陪了。这就是解放军的前身红军他们的战斗精神。奥巴马灰头土脸，他的印太司令更是灰头土脸，成为他一生最大的羞辱。结果美国两个航母战斗群在中国的三大舰队还没有到南海之前先离开，脱离战场，那也就是逃逸了，往北逃掉了。美国的印太司令，也就是当时的美国的亚太司令，到今天为止他的军旅生涯中最悔暗的一天就是他逃走的那一天。这我讲是客观的事实。所以十几年前中国还不能打的时候，中国已经有这个意志，那是在十年前发生的事。从那个时候中国很清楚的知道，没有强大海军空军，那中国没有办法保卫自己的国土江山。励精图治十年了，一个航母战斗群辽宁号诞生了，再一个航母战斗群山东舰诞生了，那接着我们看到福建舰已经开始进行第二次的海试，三个航母战斗群俨然成型，接着第四个、第五艘、第六艘的航母都已经很有可能是陆续的准备要开工新建。大家看到055这个万吨级的大驱，100多具的垂直发射器，第十艘已经在开建，同时从071到076的两栖攻击舰、两栖登陆舰也陆陆续续的在展开。那不用讲052D 了，所以中国的造舰能力跟实力是美国人的三倍，中国人的整个各种类型船只的总吨位的造舰量是美国人的285倍以上。过去美国认为他在陆军输中国，可是他在海军那么跟中国已经是并驾齐驱了，现在已经往中国倾斜了。那美国过去唯一能够保持领先的那就是空军了，结果他赫然的发现中国的歼20的数量从100架、200架、300架，据说到400架，而且还在稳定的成长中。那当中国的歼20的战机突破了1000架的时候，在整个空域中中国占有绝对的优势，空优型的战机再搭配电战机，再搭配各种类型的战机，不管是海上航空兵或是整个空军，中国的战机在整个地区甚至在全世界也已经快要超过美国。那以中国的14亿人口的这一些总人数还有人口的数值的质量好，中国的大学生每一年有上千万，就是900多万到1000万的毕业，中国的每一年的大学生有900万的毕业生，不管是本科生，不管是硕士生、研究生，所以他们源源不绝的可以满足中国高科技兵力的需求。中国各种不同的组合的兵力需求是源源不绝的充沛的供应。所以中国大可以不断地去发展高技术的陆军、高技术的火箭军、空军跟海军，甚至海警的力量也越来越现代化，技术科技也越来越领先。在这样的一个发展的过程中，时间站在有利于中国这边。美国人常常讲说两岸的战力啊往中国这边倾斜，其实这句话是谎言，
因为早就不成比例了。其实美国真的要讲的话是中美在亚太地区的战力是往中国这边倾斜了。目前美国如何维持平衡呢？因为有这个平衡，所以在目前来讲不会打起来，也不敢打起来，那就是因为有这样的一个平衡。可是美国已经失衡了，我们刚讲的美国的陆军总兵力输中国，作战能力也输中国，海军也输中国。美国现在的海军唯一能赢中国的就是吨位高，有11个航母战斗群。可是大家都知道，如果是要打区域拒止的一场战争，美国的航母战斗群没有办法发挥它的作用。那过去美国的空军有优势，可是如果 60% 的海空军的兵力移到亚太地区来、印太地区来，那要跟中国的总兵力来讲，美国不占有优势，军力是往中国这边倾斜过去的，所以对美国来讲是失衡的一个状态。但是为什么我又说是平衡呢？因为他把日本拉进来了，那他前段时间想方设法的把韩国拉进来。我们来看看美国人的做法。美国人怎么做呢？他计算过他的总兵力，他知道已经往中国这边倾斜。如果只是中美两国的话，那美国赢不了中国。所以经过十几次、二十几次的不断的模拟作战演练，美国都惨败，一输再输，三输、四输、五输。那美国在怎么演算的时候都是惨败，怎么办？怎么办？所以美国他就开始采用这个联盟的一个方法。因此您看到他把这个五眼联盟组建，而且加强在亚太地区的存在，美加英澳纽五个国家。接着他又组建了 AUKUS， 也就是把印度、澳大利亚、日本再拉进来。然后接着呢又开始失衡了，再把北约的英国也拉进来，那也就是在组建一个核武俱乐部，也就是美国、英国跟澳大利亚的核武俱乐部。这样的情形还是失衡，怎么办呢？再把这个韩国、日本拉进来，搞一个东北亚的军事联盟，也就是大卫影模式，五个了。这样子情况还是失衡，再把菲律宾拉进来搞美菲，再把菲律宾拖下水，在暗中支持台独的，想把台军也都拖下水。这个就是美国目前维持平衡的采用的手法。可是这些平衡会随着时间一个一个被打破。为什么？因为美国知道自己没有造舰能力，一艘船要维修要排18个月，一个航母的维修花掉5年的时间，一个潜舰撞在南海撞到不知道什么东西的潜舰要维修排了2年多才能够排班进去，两栖轻航母在维修的过程中还可以发生大火，整个烧得一塌糊涂，整个作废。所以美国自己知道他的造舰能力、维修能力很差，怎么办？焦虑不堪啊。看到中国的造舰真的是实力全世界排名第一，非常的雄厚，中国的造飞机的能力也是实力排名第一，那中国的稀土供应充沛，而美国现在捉襟见肘，美国怎么办？所以他的海军部长跑去韩国，跑去日本，他要韩国跟日本到美国设厂去帮美国人造军舰。可是问题就在于，韩国人有那么笨吗？日本人有那么呆吗？有那么蠢吗？当初尹锡悦为了要到美国去唱 American Pie， 想到白宫吃一顿饭，带着他的太太到美国去封神啊，去啊炫耀一下，结果呢？结果就是三星的先进制程的半导体，从全球的30%左右跌到不到10%，台积电从50%-60%跌到只剩下46%，而美国从零增加到28%，美国半导体的实力越来越强大，
台积电跟韩国的三星越来越悲惨。所以难道韩国要继续耍笨耍下去吗？难道日本要继续待下去吗？至少韩国不应该再继续耍笨耍下去了吧。澳大利亚当初追随美国不是也搞得一塌糊涂吗？澳大利亚如果现在想要玩安全跟经济脱钩的方法，一方面从中国赚钱，再用赚的钱来养他的军队来打中国，你的盘算也太美了一点吧。所以印度现在自身难保，他的经济状况并不如他自己吹嘘的那么好的情形下，我们看到印度也会跟着美国走吗？所以那些联盟是脆弱性的联盟。现在北约想进入亚洲来，北约难保不会分裂。因此我们看到美国维持所谓的平衡是一种脆弱性的平衡，是一种表面上的平衡。但是由于中国大陆现在没有取得绝对的优势，所以中国还需要时间。一旦时间够了，中国的海军、空军、陆军、火箭军的实力远远超过美国所组建的这些脆弱的平衡的时候，那在那样的一天来到，美国就有两条路走，要不就是打，但是惨败收场，要不就是退出整个西太平洋。我想以美国过去的案例来说，见好就收，见坏也要收。那见坏就收，从越战、从阿富汗的战争来看的话，美军见坏就收的几率是最高的。因此当两军的军力一旦失衡，那么中国的军力完全碾压美国的海空军的所有的军力的时候，其实很多的国家就自动会选边站了。美国在那个时候也不是最富有的国家，不是最强大的国家，美国也叫不动他的那些所谓的盟友，因为他那些盟友会离美国远去。这个时候美国一定会在最坏的打算中选择退出战场，退出区域。所以美国退出西太平洋只是时间问题而已。这就是我所谓的不战当然就退嘛。美国退是必然的，因为这是符合美国的最大利。所以对中国来讲，时间非常重要。第二个，政治稳定；第三个，政治清明，不再有很多的贪官污吏。中国如果上下一心，我相信未来中国让整个世界和平、安全、稳定，帮助这些发展中的国家，让他们的公益正道可以得到伸张，我想这个日子即将会来临。好，我们今天就谈到这里，谢谢各位的收看，下次见。